才，有才。跳舞啊，唱歌之类的都不会，朗诵诗歌也不会，跳过拉丁舞，拉丁舞，我们看看，来来来，来一个，来来，给他来一段拉丁，特别好，哎，哇，哎呦，对，哇，哇，主要是歌调子不对啊。对，哎，你说你这个才艺就不请一位我们的这个企业家跟你一起来跳一段吗？你太不会整合资源了啊！你想整谁呢？对，你想整谁呢？非你舞后谁啊？赵小叶啊，他那么高啊？行，我这。这个世界很沉重。比一比谁高？来，把话筒给我。来，随便吧，随便吧。我往前的时候，你往后退一下，然后我再往前，再往后退。对，对，好，开始。你往后退，对。对。行了。哦，算吧，对，对。行了，行了，对，谢幕。你也真敢上来。我其实不敢。刚才把小叶姐请上来的时候，我是为你捏一把汗的，因为是我们最不会跳舞的人。但是她来了之后，真的是她是一个加分点。她对于那种女士那种绅士，还有的话，她会教我们小叶姐应该如何跳。我觉得这个特别好。小叶姐，你什么感受？哎，我就觉得这孩子是。低开高走，刚开始的时候吧，他有些表达让我们觉得，就其实我们也不是不喜欢你，我们觉得好玩，就我们喜欢逗他开始。对。但是他后来，他那种其实他有一种非常质朴的，让你就觉得就跟家自家大侄子似的那种感觉。简单。对，特招人喜欢。他就是要装老成。对，特别可爱。谢谢啊，谢谢，再见啊。来，我们进入人物心理投射分析。这位选手的画呢，特别好玩。因为他画了一个孩子在放风筝，天上有一个太阳，他还给自己的头顶上啊来了一个遮阳板，都说明他内心的依赖，所以这就说明他和成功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冲突。所以我问这位选手，你想要获得成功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你为什么不画辆跑车呢？因为我想要的不是跑车。其实我对那些浮华的东西、华丽的东西，其实也不是那么太看重。我就是想证明一下我自己。哎，什么是浮华和华丽的？真的是宝宝啊！就是真的是个宝宝。住别墅、开豪车，你这还不叫华丽吗？啊，没办法。实力。不是你的西装还不够华丽吗？你说没办法是啥意思？因为可能现在作为一个创业者，虽然不太成功，但你第一印象必须要好。可能你没那么大实力，但是我为了。和你一块儿交流一块儿合作的话，可能你的穿着打扮可能会那么点浮夸。你觉得你帅吗？我觉得一般。颜值打多少分？60。那么低啊。这郝鹏真的是个宝宝。我跟你讲啊，在这个舞台上不能说假话啊。不管他是对。你确定你的颜值打60分吗？他打多少分？他打多少分？对，我打多少分？你60，我打吧。对比一下。我们这里是可以有负分的啊。打80。哎，这个太虚伪了！刚说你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别说他们，我都想吐了。